感谢各位住在荧幕前的观众，你的支持是我最大的鼓励。开始之前呢，还是照例做一个简短的广告，欢迎大家看大国武器大观 On Fire， 开启小铃铛，订阅、按赞、分享。这个我都有大略的，稍微每一次来节目之前稍微看一下这个礼拜不管谁的啦，他的点阅率怎么样。基本上这个节目的确在慢慢的成长，谢谢大家的支持，这个节目能够继续做下去真的还不太容易的，因为关心军事的人真的不是很多，而且很多讲军事的一般人是听不懂的。今天我主要讲的几个课题的话题都比较小一点，但是它环绕了一个主题在说什么呢？建军。就是说当我们的国家面对这种威胁的时候，我们的国防到底要建立什么样的军队。那在这里面有几个例子，大家可以一个一个的去审视一下。这个对于建军单位是最重要的，国防部你准备买一些哪些装备，对于一般的人民你应该关心。为什么？你不希望国家把钱浪费在那些没有用的武器上面，因为国防经费是有限的，好吧。第一个我们要讲的话题是美国他在研发一个叫做复仇女神，他的编号是 S351 的微型潜艇。你光看这个复仇女神你就觉得哦，高大上的一个名字啊，又复仇又女神，好像是一个非常神奇的一个装备。那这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微型潜艇呢？这里有一张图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就是复仇女神微型潜艇。大家看人在这里，它的比例是这样子，从这个比例看起来这个潜艇好像还蛮大的，其实没有那么大。那它的一般的支援呢大概是这个样子的，第一个它的排水有多少，30吨，30吨算是很小的，我们的叫飞弹快艇，大概以前最小的飞弹快艇也有50吨，它比那个大概还要少一半。那你知道最近陆军有买一个 M1A1 的这个坦克，这个号称地表最重的坦克，它光是空车，那个扛车坦克的空车什么都不装啊，弹药什么人都不要上去，空的一辆车子就已经60几吨了。那如果弹药通通装上去，人也上去，差不多在80吨。那刚刚这个东西只有它的大概一半，就算空的60吨吧，也比这个的30吨大概大一倍。第二个呢，它的长度有多少？12公尺，12公尺也不算大，因为一个叫做大巴士吧，像你每天坐的这个公车，你走上街头看那个公车，那个公车的长度大概都是10公尺，比这个公车大概还要再多个2公尺，那个直径可能也跟公车差不多，所以你就想把那个公车再加长个2公尺，然后把那个球体变成圆形的，大概就是它这个东西。然后它的速度能够几节呢？最高速度是5节，这个5节的速度相当于时速8-9公里，看起来好像还可以，但是其实完全不行，因为记住这是它的最高速度。那这个船不可能有一个引擎，它一定靠电池，所有电池来跑这个速度都有一个特性，就是当它用最高速度在跑的时候，很快电池会耗尽，所以如果它以5节的速度跑，可能比它的经济速率要少掉一半以上。那它最远能够航程多少呢？60海里，也就是说如果以5节的速率跑，它必须要跑12个小时才会到60，但是我可以告诉你5节绝对跑不到12个小时，因为那它最高速率通常60海里，就是它最远最远都是一定它的经济速率，它的经济速率以5节来讲可能是3节，可能是2节。那你从3节2节你就知道，如果你在海军待过，尤其是潜舰待过，3节2节的速率在水下你想要跑的说按照你的这个构想去走，那太困难了。所以最后因为什么水下有水流啊，尤其在台湾左边什么清潮什么黑潮，那个水下在水下可能就有一个2-3节的速率，所以如果你顺着流你可能跑到6节7节去了，逆着流跑了半天你也在原地没有动，这就是这个水流在水下的水流对一个小型的潜艇影响很大的。不过有一样数据我倒觉得还不错，看到这个它可以潜到水下100公尺深，100公尺的压力是10个大气压力、啊、那我相信这个它的这个技术、啊、刚刚我说到现在这里的这个技术
都只是普通而已。一百公尺现在很多都可以做，我说我们的台船都做得到，我们的台船不需要任何机械。你现在叫他来做这个叫做复仇女神台船，百分之百做得到。那这艘船上，我相信只要微型潜艇啊，应该有一个正副驾驶两个人。除此以外，他能够带八个乘客，这八个乘客可能是作战的士兵，可能是一个好比说特工人员要到哪里去，那还能带一吨的物资。一吨的物资其实不是很多的，你八个人去分一下，一个人也就是一百多公斤。当然这一百多公斤一个人是几乎很难拿得动的，所以我在想他有一些装备，通讯的啦，拿下来啦，爆破器材啦，大概是这个样子。所以整个来讲，这个东西不是特别先进的，只是他有这个点子，他这样去做而已。那他能够执行什么任务？我觉得最单纯的就是特战。所以特战就是像美国的海豹啊、三角洲啊，到了这上面，然后这个用潜舰，先是从一个大的潜舰带着他送到一个近岸，近岸再从跑到那里去，大概就做一些特工的任务。那特工的任务，如果他只是要做一些破坏，好比说我们要去破坏某一个桥梁，破坏某一个弹药库，破坏某一个军事基地，以现今的这个能力啊，我建议你去用无人机。为什么？无人机绝对比他们行动要快多了。你想看这些人，你费了九牛二虎把他送到岸边，岸边登陆上去了以后，除非他破坏的东西就在海边的港口，否则你想看他上岸以后他要怎么跑，那个行动是很困难的。而且他这后面的行动是前面在海底送很保密，后面呢，后面他就暴露出来了，那所以岸上基本上还要有人接应他，他没有这么的单纯，好不好？尤其是如果说你要去接应，像现在你可以看得到的，美国在做的这些接应都是什么直升机啊，从外海这半夜贴着地，能够发现它的也不是很多，你别以为很容易发现，也不见得，它都找到一个雷达的死角，它也可以去做。所以从这几个观点来看，就好像其实没有什么必要，你要它执行什么任务，我自己在想，我都想不出来。那有一次我也说到这个东西，那当然有一个长辈跟我讲了一下，他说这个东西啊，最主要就是做敌后的工作人员。好比说我们要有些二战的片子，你有看到啊，一个敌后的工作人员护送一个科学家出来，这个科学家可能是研发核弹的，你一定要秘密的保送他到哪里去，走陆路什么公路铁路都被封锁了，只好走海边。这个东西好像似乎真的还用得到，但是它的几率很高吗？而且我不晓得你有没有去看过这个二战的影片啊？如果说有时候他们要在海边要准备跑掉，你可以看到有时候接送的是渔船，因为渔船可以来去啊。走，渔船走到海边的时候就打一打那个灯光，然后他们在岸上看到了哦，就知道接我的渔船来了，这是一种。但是如果接他的是一艘潜舰，我不晓得你有没有看过潜舰去接人的，那岸上的人基本上都是七上八下的。谁知道这个潜舰什么时候到啊？你以为潜舰，我上次讲过，潜舰在水下很难掌握它自己的位置，尤其这一个小潜舰速度又这么的慢，所以水流对它影响很大。那它在水下它要保持隐秘，它不能上来，然后它走，它认为它到了，时间点也到了，我认为我也到了地点，一浮上来一看，哇塞，不是，还差了可能两海里，轰轰又要下去，在拼命往那里冲。所以在岸上等的人就知道，如果是潜舰来接我，由于这种小潜舰变数太多了，他就会觉得七上八下的。所以这个东西就算去接人呢，我觉得那不是一个很稳当的一个做法。那所有的东西，建军呢，好比说我们今天要准备买哪些东西，我想大概你要考虑这几个东西。第一个，你想要他做什么事？第二个，你要付出什么，还有你能得到什么，大概就是考量这几个东西。那以刚刚这个东西来讲，你知道他们美军的设计是如何把这一艘微型潜艇复仇女神，你看看复仇女神多么的这个威武的一个名字，把它送到岸边呢，它是用它的潜舰，所以它在它的潜舰上面装了一个这个微型潜舰，然后大的潜舰把它带到海岸附近，然后再把它放开，然后小的潜舰再这样子过去，这是他们的一个计划。所以他的一个成本是什么？第一，他要有一个核子，因为美国都是核子潜舰，他要有一艘核子潜舰
专门的来执行这个任务，带着这个卫星潜艇到达目标区附近的海岸，然后再把它放下来。那接着我们来看这张图，你就可以看到，这就是美国在执行这个任务的时候他们做的一些过程。记住这底下这艘潜舰呢，就是美国的核子潜舰，在这里它上面就装了一个，看到没有，小小的装在这上面。那当初我看到像这种图的时候，我的第一个我的想法是什么，你知道，哇，这艘核子潜舰完蛋了。为什么？它在水下去走的，你知道它的所有流线型全破坏，它上面装了一个东西，就一破坏流线型就不是它的原来流线型了。原来它可以走得非常非常安静的，现在多了一个东西会制造出很多的声音，所以它的静音的效果就变差很多了。那第二个呢，原来的潜舰是一个这样的圆弧形嘛，在水下航行的时候可以很快，现在你加了一个东西在上面，它 会不会形成阻力，所以它的速度是不是就下降了？当然它的速度会下降，这两个也就算了，因为这两个都不是致命的。什么是致命的，你知道，凡是潜舰被发现或是潜舰觉得在逃命，有人来攻击它的时候，它会全速，它会下潜。这个时候你去想想看，它上面装了一个这个东西，它在全速跑的时候对它影响大不大？它原来要这个速度倾角下去的，能够倾得这么快的，结果潜不下去，还要花一些更大的力气，或甚至操纵不当，因为多了一个这么大的一个东西，你怎么知道这个对这个船有多大的影响？除非这个舰长非常熟悉，每天要挂了一个东西在上面出去练习，因为多了一个东西就跟没有在舰船的运动上面就有所差异。所以你就会知道这个东西它能得到的，这是我先说它能得到的这些东西哦。你去想想看，特工啦、接送人员，现今有很多别的东西可以去做了，而这些别的东西去做，差不多无人机、直升机、快艇、渔船等等等，都可以达到那个目的。它要花多少成本，那些都很便宜。它的安全性高不高？我看比刚刚这样做还高呢。而这个东西你去做的时候，基本上你已经框住了一个核子潜艇，这个核子潜艇是不是要单独来送它，完毕之后还要再把它 装回去，再把它带回去，所以它是一个非常麻烦的一个事情，这是完全划不来的。你叫我来做我们的舰军的规划的话，如果我在美国海军，光跟我提报完这个事情，我就说不必了，那是好久以前的事情。事实上美国在内战的时候，南北作战的时候，这个战术就出现过，当时他们就打造了一个能够水面看不到的一个哦，带了一个前面带了一个炸弹，然后这个炸弹它前面可能有一个吸铁或什么东西跑到那里去，对方的船跑进人家的港口啊，咔把那个炸弹装到人家的船上，然后他再脱离离开，然后最后那个炸弹在一个时间后引爆，结果那一次使用的结果是，哎，真的炸了对方的那个船，那个船受伤了，但是那个执行这个任务的船永远没有回去，没有人知道他怎么样。那这是当时的，你就知道从南北战争这个观念一直在这在这，军队的很多人的这些叫做战略的思想，其实都被以往的那种思想给束缚住了。反正他就觉得说，哎，我是不是能够找出一个新的方法，就他就从以前的地方去找，所以这就跑出来一个复仇女神。这不是一个聪明的一个建军的方案。从我刚刚分析你也会知道，他实在，如果说我只要做一个两个，你知道去做那一个要多少钱，你要做个模子什么的，你做一两个做什么呢？那是一个没有量产的东西，是毫无价值的。那你要去量产它，你用得到它吗？整个战争期间你用得到几次？这一两次你能不能用别的东西去做？它各有它的利弊。所以这个建军备案，如果是建军是在中华民国海军的话，我就可以告诉你不必了。要做我们台船现在就有能力做，绝对有这个能力去做这个事情。好，这是第一段，接下来我们进一个广告16秒钟，希望大家不要离开中天军事频道。大国武器大观 on fire， 聚集战略专家、军事将领，专业评论，洞悉全球最新军武动态。请订阅频道，记得开启小铃铛，不要错过芯片上架和即时直播。
谢谢各位守在荧幕前的观众。接下来我们讲的第二个话题啊，我相信大家都会知道了，就是一个美国的滨海级战斗舰。滨海级战斗舰是现在已经全世界都已经非常清楚了，那是一个超级失败的一个案例。所以我在想说，建军到底他为什么要这样子去做呢？我就想把这个案例拿出来去做一个解释。那当然我也就去研究了。我以为这个东西是一个很容易看得出来，就是你一开始怎么会去这样去做的呢？然后我整个仔细研究完毕了以后，我才发现什么，你知道？我觉得哎呦，他们还真有魄力呢，居然这样去做，只不过他们做了一些错误的判断。那我现在就来很快的分析一下，这个滨海级战斗舰是它的缘由是什么呢？最先开始的时候啊，是冷战，全世界有两大集团，北约、华沙，华沙就是苏联嘛。苏联是当时很厉害的啊，它的各种武器都非常先进，它的核弹，你不要说别的，那个叫做什么台风级潜舰，那个大到那个地步，那个红色猎杀实验你去看，那就是当时苏联给世界的印象，你知道吗？美国当时就是面对这么多国家，这么强一个有力的一个这个对手，所以呢，所有的它的设计，我们先说载台的设计，都在追求高大上，所以高大上就是我们要先进啊，高尖端科技要大，比赛谁大，然后这个上让人家一看到就心生羡慕，所以当时都在追求这种东西。好比你可以看到美国在那么长的时间，核子航母、战略核潜舰、战略轰炸机、隐形战机，还有早期的那个星战，都是做些昂贵的不得了的高大上的这些载台啊装备，这是早期。后来呢，冷战结束了，冷战什么时候结束了？1991年结束的，大概在30年前多结束的。啊，突然之间美国发现这个世界最大的强敌不见了。你要知道，当你一直在认为我是世界第一，然后我的对手也是世界可能一二之间的时候，我天天在那练练练，有一天突然他死掉了。好比说我们说这个拳击手，你的唯一对手死掉了，他一下突然会变得非常的失落，他不知道 那接下来我们怎么办呢？我们的最强的对手不见了，那我们还要这样建军吗？又很不凑巧，我觉得这是上帝有心的安排。接着美国接连涉入将近30年的这种那个敌人是不堪一击的战争，好比说两次的沙漠风暴、海湾战争，还有一个就是阿富汗。阿富汗战争一打打了20年，阿富汗就不必讲了。阿富汗这个国家，它使用的东西大概是20大战的东西，就是每天在山洞里钻啊，那些打这种城镇战啊、游击战啊，它使用的武器非常的落后，所以这种敌人是那根本就不叫做敌人，好不好？只不过你不容易发现它而已。即使伊拉克，你知道它是多强大的敌人？他那是陆军，有这么多的战车，有这么多的部队，号称全世界也是前几大。结果美国怎么打他的？在动手之前，先轰炸他了40天，每天打了大概1000多枚的远程，像这种 Tomahawk 战斧的飞弹，连打了40多天，打了40000多枚以后，几乎把他所有的设施打了个稀巴烂，然后连带损伤一般民众死了20-30万人，这就叫做他所说的附带损伤，没办法，即使是民众也没办法。然后完毕之后呢，他花了4天不到，秋风扫落叶，就把整个伊拉克给收复了。这就是美军在冷战结束以后30年来所面对的战争形势。你就知道，即使是伊拉克这么强大，美军也毫无摧毁之力。然后突然之间他们就发觉，哎，我们是不是从此就没有这么强大的敌人呢？都要面对这么小的敌人呢？我们还要建军建这么高大上的装备吗？开始大家就开始怀疑。那尤其海军想，我们有10个航母已经够了，10个航母上面的战斗机，先进战斗机已经是全世界第二强大的空中的战斗力量，第一强大是谁？当然是美国的空军，第二强大就是美国的海军，所以他已经够强大了。他觉得说这样子我们就10个航母好了，其余的我们要造一些小型的舰，这就是他们当时的一些思想。那所以很多的先进的载台接着在美国在那个年代将近20年前的开始
他们就开始思考我们要整个转变，他就扫掉很多，好比说海狼，这是非常非常先进最先进的安静的这个核子潜舰，原来计划造29艘，最后只造了3艘。朱瓦特舰那也是不得了的先进的战舰啊，原来计划造32艘，最后也只造了3艘。当然它减少造的原因不单只是说它的战场环境改变啊，它也遇到了一些技术，好比说但这些技术美国克服不了吗？克服得了，我相信以美国都克服不了还得了，他们军事科技世界第一等，在第一等的，而是他觉得我造出来要干嘛呢？我的全世界的敌人都是这么弱小的，像阿富汗，像伊拉克，对不对？所以他就觉得不必了，这些东西正好有些问题，我们造几个在那里试验试验就好了。然后呢，像空军的 F-22 战机，隐形战机比 F-35 还要大，那是全世界最有战斗力的隐形战机，又大，这个又能够装好多炸药。结果他原来准备造600-700架的，这个详细数字我记不到了，最终他只造了170几架就不造了。为什么？他觉得用不到，这就是他的一个观念。也同样的这种观念之下，他就想到说，打大型的战争，我们遇到一个强敌，我们有10个航母战斗群足够了。可是你知道美国在全世界有800多个叫做海外军事基地，这中间很多是港口啊，他很多也要面对一些所谓的走私啊，这些海上的治安啊，我完全没有必要那么好的一些舰型了，所以我要应该造出现一个叫做滨海多功能的这种战斗舰。所谓滨海就是近海，我不会跑到大洋，都在我的沿岸这样子走。好比说他派驻一些在菲律宾，派驻一些在韩国，基本上他面对的敌人不是一个正规军，或者即使正规军对他们而言也不是问题，因为我都贴着岸走。因为贴着岸他甚至有时候要去追海盗，海盗那个呼呼想往那个旁边钻过去怎么办？所以他设计的要求的一个条件是浅吃水，吃水要很浅，他要能够一路追过去，这是他的第二个条件。第一是他要在近海嘛，所以要浅吃水。还有第三个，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要求比较高的高速，因为你知道那个运毒的那个快艇，你有没有看到电影上刷那个速度多快？他要求这个船要能跑到47节。如果你不知道47节那个有多高，那你说像我们成功舰28节，这是它的最高速率。当然它可以再跑高一点，但是跑不了很多，就它几乎是48节的一倍啊，那已经到了快艇的地步了。47是一个非常高的一个速度。然后还有一个呢，就是它的这个要机动，因为在一些近海的地方哦，你不能够你船大，你不能够慢慢去扭转啊，它要怎么样？它自己的动力它就要在原地能够扭转，这是一个比较特殊的，所以它就开出了这几个操纵的条件：浅吃水、高速、机动。那除了这之外呢，他们叫做多功能嘛，它要做什么功能呢？第一，它要能够反水雷或者执行水雷作战，布雷拉或者发现水雷拉，我们要去给它清除啦，这是一个水雷作战。第二个，反潜作战，万一这里有潜舰的威胁，我们也要带一些装备出去执行反潜的作战。还有一个水面作战，所谓水面作战就是因为它常贴着岸走啊，这个岸上的人如果是一个强大的敌人的话，当然不是一个他设定的一个目标，他所想到就是海盗啊，恐怖分子。那恐怖分子有什么？有刺针飞弹啊，有标枪飞弹啊，可能有一个什么简短的火炮了、这些敌人不强大，所以他的所谓的水面作战基本上在反快艇。你看现在好多的反快艇，一个自杀炸弹的快艇过来怎么办？反无人机，反所谓的这种标枪，这种短程的飞弹，他就这种打这种叫做技术档次比较多的可能对他攻击的这种水面以及低空的这个作战，他大概就在做这些事情。然后呢，他也有想到防空，但是防空啊不是他的主力。为什么不是他的主力？因为他都贴岸，他如果在这一带的岸上，这个海岸线外面，好比说就在我们的左高外面，那个岸上都是他的友军啊，或是我们的美国海军，而且我们美国的空军在这也是这么强大，不需要我来做岸上帮你做掩护，
空中的战斗机帮你做掩护，这是他的构想，所以他的防空能力、非常薄弱。他在反，好比说有这个攻船飞弹来，那种超音速攻船飞弹来打他，他也很薄弱，因为他的想定是我不会遇到这些问题，你拉出去到大洋执行任务有可能，贴着岸走不太可能，所以这是他的缺点，防空力量非常的弱，反舰就反导弹的这个能力也不行，这是他的做法。那最后完毕了，设计完毕了之后，这是美国的海军的提出的构想嘛，就有不同的厂商来竞标，那最后竞标完毕，他们得到的这个规划的这些因素就是叫做规格，叫做第一个他们设计的吨位3000吨，3000吨不小哦，我们扬之后大概才2600-2800哦，这个康定级舰大概3600-3700，它大概再稍微降一点，3000吨也算稍微蛮大的了。可怕的是它官兵多少人你知道吗？我们康定级舰大概官兵是180-190，我们成功级大概210，早期的扬之后你知道有300人，虽然只有这3000吨不到，因为它那个时候的火炮很多，需要很多的人，越是现代化越是自动，所以他的人就没有需要这么多的，这一艘船的基本的官兵人数3000吨的执行我说的刚刚任务只有40个人，我当时一看到我吓一跳，那真的是一个大破大立的一个设计啊。然后呢，偶尔他要执行特定的任务，好比说我们这次执行的特定任务是水雷，做水雷作战，那要有专门的布雷的人，要有水戒，要能够潜下去，要有一些操纵能够到水下的这个叫做自走器啊，就是去找水雷然后去轰炸它，它有一组额外的人，所以这个船的整个的完整的在作战的时候是40+30，就是你要执行什么任务，水雷作战我加30个执行水雷作战的，如果执行反潜作战我加30个执行反潜作战的，就是它直升机反潜直升机也上来了，侦测的人也上来了，机勤，因为这个飞机上来不是就结束的，你要有人在帮忙去维修的，这些维修的人航空队啊什么的额外再上，即使加上这个特殊任务30个也只有70个，那还是一个走在这个3000吨的船上啊，那真的还是一个算是蛮空旷的。当时我看到这的时候，就是我想到说他的要求最后他们做出来之后，我真觉得说美军你不要看他这么大的一个传统的一个军队，哇，他居然能够在这个节骨眼做出这样子一个有决断，那真的要很有决断了。我刚刚这个说出来，如果你是海军，你会不会同意？那如果我是海军，我在那个节骨眼，20多年前、25年前、3年前，我一看，这世界根本没有我的敌人嘛，我敢做出这样的决断，我觉得是一个有冒险泛滥的精神，的确是一个大破大立。若是我，我会。如果我在美国海军，那我也会觉得这是一个正确的。那结果呢？2008年呢、他们造了自由级，就他这个船有造了两型，第一个叫做自由级，就是这一型船，大家请看，这是自由级。他从2008年开始造的，他总共造了16艘3000吨的，这是自由级啊、看起来也算蛮漂亮的了。那还有一个呢，另外一个竞标厂商呢做了一个叫独立级。他从2001年就晚了2年之后才造，哇，更先进，对不对？独立级也很漂亮吧，真的还蛮漂亮的。他从2010年，就是12年前、13年开始造，到今天造了19艘，所以这两型船他总共造了37艘，也很有执行力。十几年造37艘，怎么没有执行力呢？虽然比不过中国大陆的下饺子，但是也是一个慢慢的做馄饨，做这个煎饺也做出来了。而且看这两艘船看起来也不错啊，但是结果怎么样？他们当初完全没有想到中国大陆会这么意外的崛起，速度之快之猛，全世界大概没有一个人预料得到。所以这个时候突然就滨海舰队就要面临一个问题了，我们的老旧的叫做驱逐舰都已经30年40年了，新造的可能最近也有，但是一年1艘2艘都很慢啊，中国大陆一年造多少艘你去看一看，他们最近10年真的造了上将近100艘的神盾舰了，都是非常现代化的。所以突然一下子觉得这滨海战斗舰
完全没用。你要讲的好是英雄无用武之地，这根本不是英雄，他就是没用。就突然之间大家就觉得哇完了，我们这完全走错路了。那一艘军舰的寿命啊，基本上是30年。任何一个军舰，我们设计上再强大的海军，他再有钱，他大概都要用30年。那到我们就完全不止了。所以其实很多国家只用到40年、50年都有，但是他在整个的舰艇军舰的寿命的有一个叫做其中的时候，就它寿命到一半的时候，基本上我们要做一个很大的一个改造功能提升，希望它的战斗力能够适应15年后或20年后的这个战争，这中间会做一个结果呢。刚刚这个滨海战斗舰一个是才造了大概14年15年，一个才造了12年，对不起，他已经开始退休了。这个自由级啊，他到现在才15年不到，最老的一艘自由级，最老的15岁。到今天，我上个礼拜查资料是6艘，今天早上我看新闻又退了一艘，也就是说自由级到现在他造了16艘，已经退了7艘了，退休，很早就退休了。那独立级呢，就是一个刚刚那个尖尖的也有点很现代化的那个船呢，他造了第一艘到现在13年，他也退了2艘。那最年轻的呢，是这个月的8月，有一艘非常年轻的自由级，就是刚刚比较早的一个那个自由级，它叫什么呢？叫苏城号，它2018年才服役的，到现在服役5年，它的造价是110亿台币，退休了，你就可以知道说，我的天哪，这些美国是不是太有钱了？由这里。我可以去讲了，第一个你说那个复仇女神的那个卫星潜艇，那我跟你讲，我从开始判断我就觉得这是一个浪费，你不要浪费钱了，你要搞清楚，不是你造一艘买一艘的钱了，你要开始从研发做模子，那是很大一笔钱了，最花钱最多的就是前面的研发做模子，那如果不量产，那都是超级贵的东西，像好比说朱瓦特舰，平均起来都贵得要命，海狼号都贵得要命啊。为什么它没有量产？那同样的，这个所有的这个东西，你只要不量了，都是非常浪费的。那因此，你的建军第一个要是对未来的判断，什么叫对未来的判断？未来我的敌人是谁？还有，那像你说我们台湾很容易啊，我们潜在敌人就是对岸嘛。好，这是你的现在台湾国军的这个判断。接着你要判断，他会怎么打你？你可以看到现在，我举个例子，像现在充斥在台湾的一些声音啊，我说给你听。第一，每当中国大陆的航母在我们附近绕，你去看绿媒那些讲的，哇，航母来了，要打我们了，要东西包抄啊，要从那里来啊。我好早以前就听过一个现役的上将讲，他说只要中国大陆有3艘航母就完了。为什么呢？他们东西包抄就是他们武统的时间，现在已经要了。你就知道这种判断经常是会影响到你的建军，好不好？那如果大家这么认为，如果台湾的国防高层认为航母就是为了要打台湾的话，你要怎么样克服这一关？你就要去从建军开始，这是一个，对不对？那第二个，最近尤其讲的，那不管国内国外专家通通如此讲啊，未来武统的方式是什么？一定是2期3期，最后一定是2期3期。为什么呢？没有登陆作战，他怎么样占领台湾？所以最终一定是登陆作战，所以你要防他登陆作战。所以如果你认为他会登陆作战，你要防他登陆作战，我可以告诉你，你从建军开始，你所有采购的装备，你都要想着去如何反登陆作战。就好像美国那时候想的，将来有天他面对的就是一些海盗啊、小国家啊、弱国的海军，一天。不是这个样子了，他所有买的东西全部白买了，你知道吗？同样的，这个也是，如果你认为未来的武统，台湾的国军认为说我们要防的是登陆作战，我们通通是买反登陆的这些装备，有一天他不用登陆作战了，那你不是全都白搭了吗？所以你知道一开始的那一个念头其实是最重要的，然后你要去想未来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战局会什么样的变化，然后你要接受这个战场不是永远不变的，战场会变的。那因此你不但要接受
而且你要勇于自我改变。这就是上一次我曾经讲过的一个的叫做什么，你要判断，如果你知道会这样子改变，你在这个改变没来到之前你主动改变，你就会获得胜利了。那接着讲的一个额外的话题，美国在淘汰他的滨海战斗舰，那也有很多的谣传呢、啊，说是不是会卖给台湾，那是不是我们会去买。那我想这个问题呢，如果你要问我的话，我就告诉你，第一个，它的防空系统是很弱的，那不适合现代化的战场。那你如果要买它来用，你就不能把它摆在现代化的战场的环境，所以你把它当海巡舰那就没问题，你面对是海盗嘛，那就可以用的。如果你要去用，你就要把它做一个大的改变，要给它重新换上一套这个现代化的战斗系统。这个我们中科院也可以做得到，但是那是一个很大的改变，这是一个整个从肚子里面就要把它扒开来，就要重新这样去弄。这是一个防空系统你要重新做，否则你把它当做海巡。第二个呢，它这个问题不单是这个，那我所看到它最大的问题是哪里，你知道吗？轮机系统。为什么？他当初设计要求他跑到47节，海军的一听到这么大的船，3000吨的船跑到47节，你就可以知道他轮机系统会有多么的复杂，他轮机系统经常出问题，这也是他的。所以如果说你们要考虑要不要，我们国防部考虑要不要去买这个船的时候，这两个问题你一定要仔细想过。第一，我把它当海巡没关系，那你就面对海盗，这个没有防空系统也可以，你只要贴着岸走，岸上的火力会支援它，这没问题。第二个，你如何克服它的轮机问题，派一些轮机的人去看一看，你们能不能够克服，或是换掉一些简单的装备。你不要跑47节嘛，你跑到35节可不可以，那是不是可以减掉一些。如果这个做不到，这个东西最好不要碰，那太先进的那个装备我们也没有这个能力去。那还有一个，他卖多少钱给我们，我们当初4艘既得级啊，你看现在我们看起来最高大上的装备啊，那么大双管的那个发射架在前面，那个多令人觉得这个看到就觉得哇，这这个不得了。你知道当初我们买多少钱？当初我们买是他原来造价的5%而已。也就是说，如果他卖给我们一样是5%的话，因为他很年轻，像刚刚说的苏城号110亿，5%大概6亿嘛。好不好，就算6亿台币好了，6亿台币值不值得买？值得啊。你去造一个3000吨的海军舰，你想想要多少钱，只要6亿而已，那我们再花精神改一下说，我觉得这是值得的。但是如果他觉得哎呀这才5年呢，很新呐、啊、111亿要卖个70亿80亿，那就谢谢他了，我们不如我们自己的中船去造。啊，这是第二个话题。第三个话题就是比较有意思的火山车载布雷系统。我说今天的话题都环绕在建军，接着我们就来看火山车载的布雷系统是我们需要的吗？是我们建军要应该要有的吗？好吧，这接着我们来讨论这个。那首先我介绍一下，因为大家都可能也知道了，但是我还是重复一下，这就是火山布雷系统的它布出去这个雷哦，这个的直径14公分，高度也是14公分，14公分很小哦，你拿个尺去看一下你就会知道它其实不大，就是这样的一个普通的雷。它 重量多少，记好重量 1.74 公斤，还要连到它的壳子，这些出发装备这些东西，最后这一个的里面的炸药你说有多少，我说有个 1.2 公斤已经不得了了吧，最起码那些东西也是个 0.5 公斤吧。所以我们假设它这里面的炸药有 1.5 公斤，记住大概是这样大。这个大有多大呢，我说已经不大哦，你就看这个，这是布雷管，这就是它布雷车的一个一个布雷管，这每一个管子哦，可以放6枚刚刚我说的这个雷。那你看这个人的手在这里，你光看这个手这里去看你就知道它其实一点都不大。那它的总共有4个这种座，每一个座有40个，我说这个40个叫做布雷管，那总共4×40×6，就是这一车可以去布多少呢，960枚的这个雷，好不好？这就是它的这个两个的资料。那通常它在10分钟左右啊，它这个好多各种不同的资料啊，就是你的速度多快了，你要装多少，你要干什么什么一大堆。好，不要那么记这么多复杂的东西了，记住它大概是10分钟能够把960枚的雷全部布光，开过去一路丢过去。那它能够布下多大的一个呢，
长度大概是一公里左右，当然实际是一公里又多一点点，你就算一公里，宽度多少？一百公尺，一公里的一百公尺这样长的一个，这样子去丢下去，那它是怎么样丢下去的呢？看这个，一辆车开过去，两旁各有四个马，砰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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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砰打出去，十分钟把它全部打完了。这就是一个火山布雷系统的一个基本。那如果按照说我们的一公尺、一公里长、一百公尺宽，布下960枚，平均起来三个篮球场，你别以为很密哦，三个篮球场有一枚的雷，其实这是一个 还算蛮稀疏的了，不是一个 很密闭的。那我们总共花了多少钱？花了54.5亿台币，54.5亿台币很多的，买了14套。也就是说暂时的时候，如果我们在一些危险的区域这样子去布下的话，如果14辆车同时开出去，它可以布13440枚的这样子的水那个雷。布下去以后呢，基本上刚刚说的这一套这个系统啊，有四个特色，这四个特色都是支持台湾应该买这个系统的原因。那我现在说这四个理由啊，你可以看到国防部一直在，其实最原始国防部并不想买，但是我们国安单位决定买了，所以他们只好找一些理由来支持这样子去买。他讲了四个理由，那我也归纳了一下，我觉得也不能说没道理，你听听看。第一个，它最大的好处，它是随机而动。什么叫随机而动？因为现在我们台湾有这么多海岸，所以而且你要知道，登陆不见得一定要从海岸上来啊，就是适合的那个沙滩呢，有红色沙滩、黄色沙滩什么的各种的，地方有很多种。那你怎么知道它要从哪里上来呢？所以如果你很早就把它都布了，哇，那将来是个麻烦死了，你要去除雷啊，对，最后结果敌人没防到，把自己人给炸死了。所以能够不要布，最好不要布。那你怎么知道它要从哪里呢？火山布雷系统就有这个好处。敌人外面的船能到哪，我们这里面可能在内陆也偷偷到哪，哎，发现他可能从这里，我们冲出去十分钟就布完了，对不对？随机而动，这是他的第一个最大的好处。他的第二个好处当然就是他速度快嘛。如果说你今天说我们叫这个工兵去布好了，现在看到他们可能往这里来，我们派100个工兵啊冲过去啊，给他埋了这个沙滩，你要花多少时间？很长的时间啊，他呢10分钟之内就把它一车布完了。要是你一车布完，你觉得这个太少，对不对？你可以2辆车一起布，密度就是刚刚我说的三个篮球场一枚就变2枚。你也可以3辆车一起布，是不是密度就增加了？一样是10分钟。那十分钟布完之后，他再装填，要给他再装上去，他是那个整个一管一管装上去，20分钟可以整个再装填完毕。所以说30分钟之后，他又可以重新来这么一遍，所以它的速度太快了，你用人工是完全没有办法比的。还有第三个，那它的雷啊，刚刚你看到那个雷啊，它有两种，一种是炸人的，就人踩上去就会爆炸，那个会伤人。那我们这里都说不要这个东西，伤到最后敌人没伤到，伤到我们百姓了，所以他就只买了一种雷，叫做攻击车子的雷。那攻击车子的雷的特性就是，第一，如果你们有150公斤的东西压上去哦，它不会炸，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即使不是150公斤，但车子从旁边经过，它有一个电池啊，它电池就它有一个磁场嘛，磁场也可以感应这个雷，它也可以就算没压到，它也可以爆炸。所以它有两种引爆方式，150公斤或是这个磁场引爆，不管这两个哪一个，我们一个人一个小市民或是甚至一个士兵背了一把枪走过去，它都不会引爆。这是一个。第三个，第四个呢，它非常安全，这是你看国防部说的很安全。为什么？它可以设定时间自毁，就是我今天丢出去以后呢，或4个小时或8个小时或15天，它可以设定3个时段，在上面一个钮啊一选，到了时间没有任何东西引爆，它会自己爆炸，它就自己毁掉了。然后就算说它没有自毁，因为自毁有时候会坏掉啊，你要别忘了，它里面有个电池，它有一个电池，一个电路板在控制这个东西。到了时间，这个电池会没电，所以它自己本身就算没自毁，电池也会没电。
然后只要就算没智慧电池没电，那剩下的你知道它不是埋的嘛，它是丢出去的，是不是就在表面？所以我们就叫一个工兵去，工兵走过去一看，看到一个就把它一个一个拿起来了，这也就这个很安全了。所以没有像很多人讲的金门啊埋在那里几十年啊，东西也移到不晓得哪去啊，不会，就在表面你一眼就看到了。这是第三个，刚刚我说的这三个啊，对不起，这四点通通是支持我们去买这个火山布雷系统的，听起来也蛮好的啊。那接着我来讲四个可能的问题，这就是不支持买火山布雷系统的，那你也可以去看看，其实这些东西没有所谓绝对的，就是你怎么认为而已。今天如果我是国防部，我坐在那里，我听完刚刚这四个东西之后，我就会提出以下这些质疑啊。我的第一个质疑，刚刚这个火山布雷系统是1980年这个研发出来的，这哪有什么技术，这个很容易啊，叫中科院去做做看，他可能两年之后就可以做的一模一样的，这个我觉得他完全没有任何问题，好不好？到今年43年了，我可以告诉你，他没有用过实战。伊拉克、阿富汗，你说不用就算了，为什么？阿富汗那里他打的都是一些在砖洞、山洞里面跑的这些民兵呐、啊，你丢这个雷有什么用啊？所以对他而言，还抛出去，还在陆地，人家一眼就看到了，所以对那个战场好像不适合。那你不用它，我觉得还有道理。你能不能告诉我，为什么俄乌战争不用？俄乌战争现在已经打到僵持了，原来很快的这样子打过去就算了，现在都在僵持在那里。你知道刚刚你说的这些东西哦，最适合用在两边打陆战僵持的时候，僵持在这，我们僵持在这都不动，对不对？突然我发觉敌人来了大批的兵力，我们这里真的是守不住了，怎么办？哇，布雷啊，布了10000颗雷，这里我们就赶快撤退跑掉，是不是很好用？陆战僵持的陆战是最最最最适合的，因为你一跑掉他不可能就很快过来啊，那要慢慢清雷啊，就算在陆地他看得到，他不可能车子追过去啊，要靠人慢慢收啊，所以你就留下了很多你的时间能够去撤退，确保安全。俄乌战争非常适合，为什么他们不用？你想过吗？那我也在想为什么不用，我在想一定有很多的问题啊。这是第一个，乌克兰战场最应该用，乌克兰应该非常喜欢这一类装备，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刚刚所说的这个叫做在海滩布雷啊，全部建立在一个前提之上，就是未来的海峡两岸的战争，我们说武统好了，中国大陆发动这个战争来要决定要收复台湾，它必须要是两栖或是三栖的登陆作战。如果不是登陆作战，你买这些东西有什么用？就好像当初美军建这个滨海战斗舰，他所想象的他都是面对的海盗，面对的一些很差国家的海军，他这个就可以应付了，结果发觉后来完全不是这个样子，所以他就已经变得几乎没用了。同样的这个东西，这个地雷火山布雷你很快的布下去，完全是建立在有一天哇滩头这个万军来抢你的滩头了，红色海滩什么黄色海滩要上来登陆了，你知道会登陆吗？今天台湾很多人还存在这种我们要去，所以你说你认为他会打登陆作战，所以你所有的武器战术训练通通是登陆作战。前几集吧，我是不是有特别讲过一次，我认为的这个绝不可能是登陆作战，他有很多种别的方法，就像我要去叫做制服你台北，我有太多别的方法了，我怎么会去登陆作战呢？什么从屏东登陆再一路打到台北，你当他是傻瓜蛋还是什么啊？打到这个台湾这个尸山血海，然后还要去统治他，怎么可能？这绝不是北京的。如果我今天坐在北京做决策，底下的哪一个陆军的将领、海军的将领跟我讲说要打这个登陆作战，听完我就让你回家去退休去吧。有一句话叫做什么东西你知道，将军活在过去的战争。其实我不应该说将军，这好像对将军好像有所侮辱，因为我不是将军，我就故意讲这话，这个实在是不好意思。我可以告诉你，其实所有的职业军人几乎都活在过去的战争，过去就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认为现在这样，
我先告诉你，火山布雷系统在未来的这个叫做我们本土防卫战根本用不到，没有机会，因为他不会打登陆作战。他打登陆作战，他决定要打的那一刹那，就是他犯的最大的一个战略错误。全世界就在等着他打一场登陆大战，这样子收复台湾对他有什么好处？他不会打登陆作战的。即使解放军的决策阶层这么的愚笨，他决定要打登陆作战好了。我请问你，这个任何一个国家都知道，我今天出动我的登陆舰队，我要准备在我的敌岸敌人的势力范围去抢海滩的时候，我请问你，如果我没有制空没有制海，我能去做吗？那我是送死啊。现在的武力杀伤力多，武器杀伤力多大，而且都是那种基底式面的杀伤，多管火箭系统，什么低压真空弹，什么什么的一大堆啊，一整个面给你杀下去。所以只要那里的滩头还在敌人的控制之下，他们还游泳，他们的自空自海，你怎么可能去，你怎么可能去登陆？所以什么时候你会登陆你知不知道？你掌握了那个滩头的自空自海。我不要说现在啊，诺曼底登陆的时候联军出动的飞机有超过10000架，就是为了抢自空啊。那包含现在怎么可能没有自空他去呢？那因此如果台湾的滩头没有自空没有自海，什么叫做没有自空没有自海你知道？就是我们这里的海域跟空中，他们的传统的战舰跟飞机能够自由安全的进出，它可以自由安全，这叫做自空自海。如果它不能够自由安全的进出，就是它没有自空自海，它可以不来。那我们的想法就是它不来我们也不去，这是我们的所谓拒止战的，台湾的现在防卫的观念就是拒止战。即使如此，我请问你，可不可能让你的滩头还有很好的防卫力量？只要他确定你有大规模杀伤剂面的杀伤的武器，他不会来的。那因此在这种情况之下，如果这个时候他来的时候，你有可能让你的火山布雷系统这么大的一辆坦克车，然后在我们的滩头那里，那不是一个很乱的环境，那是一个很清静的环境哦，就是一辆坦克，不是一个清静的滩头，一辆东西过去，哇，这样去不可能吗？他不会那时候来一个这个无人机的对你这样炸过去吗？所以几乎不可能。基本的叫做采购这个的目标就瞄错了，根本不太可能的，将来可能用不到。还有第三个问题，你知道它是抛投，每个东西只有这么大而已哦，不是很大的哦，是不是刚刚那个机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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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我请问你，投完之后抛到哪里去了？今天哦，工兵去埋地雷哦，他们有一个叫做雷卡，你知道？我在这里雷卡，知道经纬度在哪？在这里一枚，这里一枚，一枚枚，这是在他手上的。几十年以后，这个雷卡可能因为地形的变化，可能移动了，所以很困难。但今天你根本没有雷卡，咚咚咚咚咚咚打出去，我请问你掉哪去了？它会不会掉到一个树枝头卡在那，滚到一个这个海底那个丛林一个里面卡到里面，或者跑到一个旁边一个砰咚一个跑到人家地下室，谁知道它滚到哪去了呢？这是第三个抛投，你根本不知道它到哪里去了。当然第四个就是自毁，自毁很简单啦，到时间一定自毁。我请问你，美国在阿富汗投了埋了11万枚的地雷都可以自毁，最后有多少故障你知道吗？ 1.3 的故障率。你说 1.3 故障率很准啊，嗨，那是不在你家啊。如果在你家附近埋一个地雷 1.3 的故障，你会说那这开玩笑，留一颗雷你这么有一点可能就是我家被炸死啊。就好像你今天去跳伞，我告诉你那个跳伞的伞张开的安全率有 99.9， 你要不要跳？那我有1/1000的机会会死啊。当不是你的时候，这种话都好讲，知道是你就不是这个样子。所以刚刚这三个四个讲完之后，我可以告诉你每一个都反对，尤其是这中间你根本用不到，你的建军方向就是错误的。然后我再讲一个故事，在二战的时候，德国有一次要空袭丹麦的盖世太保总部，在丹麦哥本哈根有个盖世太保总部，因为那里经常抓了人在那里拷问，他们决定这个太可恶了，要把它炸掉。他们就派了18架战斗机分成3组，那第一组
过去的时候呢，因为要低飞，因为你飞高就会被人家的高射炮射击，但你低飞的话，他打你很难打。就有一架飞得太低了，他撞到了个电线杆，30公尺高的这个电线杆，结果他努力控制，结果也没办法，咣就撞到了旁边。盖世太保总部在左边，好比说这里，右边没有多远有一个修女学校，一个普通的一个民间学校，这辆飞机撞上去，但其余五架第一梯次，其余五架都炸成功了。然后第一批完毕之后，第二批六架，第三批六架接着跟飞进来。那飞进来的时候，他一看到，因为德国啊，说不是对不起啊，北欧那里的建筑都差不多，哎呀，钢筋水泥啊，方方正正的。他们一飞进来一看，到底哪一栋啊？两边都在冒烟，一边是五架投了弹的，一边是坠毁的。但是你知道，投的弹的爆炸完毕就是烟而已。飞机的呢？飞机坠毁的，它上面有燃油，燃油一下子烧起来了，结果燃油烧起来是黑色的。烧起来是大家认为哇，这又有烟，又有炸弹的烟，又有黑色，那一定是这后面12架通通炸的是修女学校，最后造成123个平民死亡，87个，其中87个是儿童。这个事件拍成了一部电影，就是这部电影叫做《我眼中的阴影》。如果你记得的话，前一阵子在电视上播了好几次了。这就是一个小孩从那个被炸的修女学校废墟走出来。那最后这个片子的最后的阶段是在什么东西你知道，就是全校的所有家长通通聚集在那个城市哥本哈根的好比说市政厅，每个人都忧心如焚，因为那个坍塌的那个修女学校啊，一般人不能进去，所以偶尔救出一个好比说像刚刚那样走出来的，哇，这个家长抱着他痛哭流涕啊，高兴的喜极而泣，或者偶尔老搬出一具尸体，两个父母就抱在那痛哭流涕。最后的结尾就是大概这些镜头。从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呢？所有的灾难，记住，所有的灾难都是出于意料之外。如果都依计划的话，那有什么问题？好比说我举个例子，我们的火山布雷系统依照计划，它只会布在红色海滩，对吧？谁说它一定未来只会布在红色海滩？谁敢保证？那个战况一变，真的打到上来，这个我们在这里，这个某一个城市外面的这个在那推来推去在打的时候，它会不会在都市的旁边也布呢？谁能担保一定是红色海滩？这是一个。第二个，就好说的定时自毁啊，电池失效啊，这些都是设计依照计划的。如果依照计划，刚刚那个修女学校我眼睛中的阴影怎么会发生？不会发生的。所有的战争都发生于意外，知道吧？这也是我再举一个例子，看到这个让你想到什么你知道吗？这些地雷全部是乌克兰埋在战场前线地底下的地雷，结果为什么变成这样子你知道吗？后来那个不是有一个河坝决堤，整个水箱吹出来，你记不记得他把那些地雷全部从地底下给掀出来，掀出来滚到一个地方去。当时我一看到这个时候，我就知道说购买叫做火山地雷系统的人啊，你一定要去想啊，你们的想法都是一切依计划，所以它很安全，但是未来很多的灾难都是因为不是一个的。然后接着我再去问一个，刚刚买这14套的火山布雷系统花了多少钱？知道？54.5亿。记好，建军哦，你一定要想，你要他做什么？你要防止敌人的探头上来，对不对？54.5亿。如果我们买这个飞机，叫做见证者无人机，现在在卖的，伊朗做了见证者无人机，单价大概看你买多少，从60万到80万、90万都有，我算到80万好了。它可以飞185公里。它弹头有40公斤，就它这上面有40公斤的炸药。刚刚那个地雷有多少？有1公斤，1公斤多的炸药。它有这么快的速度，而且如果50.5亿，我通通去买这个，你知道可以买几架？叫做见证者，可以买7000架。
你要七千架这个东西，还是要买那个火山布雷系统？哎，这七千架战机，我这样子好了，我可以分在七个它可能登陆的探头，事先摆在那里。这些无人机好不好藏？机不机动？一个车子一站就到处跑掉了，它在那里也不会发热。我们这个一个车子一发热，你躲在树荫底下，红外线镜头都看到，它通通看不到。我一个探头后面有一千架这样的飞机在这里等到，当海岸有一大堆这些登陆船来的时候，我问你，他们会怕你火山布雷系统，还是怕你的无人机？这个无人机，刚刚我说的，七千架，一架四十公斤的杀伤力，远远超过火山布雷系统，也比它有更大的存活力。你就知道，建军哦，你先要想清楚，你要面对什么样的敌人，我要怎样去做。这一路我讲了三个例子，美国的复仇者女神是一个错误的，滨海舰是个错误的，但这两个的错误都还没有我们火山布雷系统的错误严重，那是一个标准的愚蠢的浪费我们有限国防资源的一个错误的案例，错误的投资。今天节目就到此，谢谢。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马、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 维生素 C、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